哇，嗯。嗨，大家好，这里是 S 先生。感冒刚好一点，声音还没有完全变过来，只是味觉恢复了一下。但是现在我的肠胃还受不了那种重口味还有油腻的食物，只想吃一些类似于蔬菜沙拉那样的清爽的蔬菜。不过蔬菜沙拉呢，不太适合现在这个天气，有点凉了。所以现在我就非常想吃到那种能像蔬菜沙拉一样保持蔬菜原本的味道以及清脆口感的炒蔬菜，最好还能再配上一点主食。有没有这样的食物呢？今天我就到了和信的松宁广场附近，那里有家小店，那家小店里有一样小吃，正好可以满足我的愿望。现在有从俺家到那40米多，到那个附近的晚市哎。我在这儿吃。好，谢谢。哇，真的是非常的香。这家店里边的菜夹馍我非常的喜欢吃。当你点菜夹馍的时候呢，那个老板就会从后边的柜子里面去取菜。每次的菜呢，可能都会不太一样。今天的菜大概是土豆丝、海带、绿豆芽，剩下的埋在下面看不太清楚。先试吃一下。这个菜夹馍的调味应该是比较简单，我感觉应该只是放了一些盐还有胡椒，然后炒制的时间呢应该也不会很长，因为里面的蔬菜都保留着蔬菜的那种清脆的口感。很奇妙啊！你在这里边可以吃出每一种蔬菜的味道，然后所有的味道呢全部都是独立的，完全没有融合。当你吃菜夹馍的时候啊，吃到不同的蔬菜或者是不同的蔬菜组合的时候，它都会给你带来不一样的口感还有味觉的体验，非常棒。它又像你在吃自助餐或者是 DIY 一样，非常的有意思。用来炒菜的油脂呢并不多，吃起来非常的清爽。所有蔬菜的本味儿就是它最大的特点。那么再来说一下这个饼吧，这个饼呢是店家自己去做的，也是没有任何调味的面饼。饼的外边呢烤得非常的酥脆，这种酥脆的饼再搭配上清脆口感的蔬菜，非常容易入口，一点都不会觉得难嚼，吃起来让你有非常非常大的满足感，太棒了。这个菜夹馍，它本身的味道确实没有什么惊艳，但是很神奇啊！你在吃它的时候，你会不停的想吃下去。说到最后才是极品，那种炒制的蔬菜的汁水已经把下面的饼给浸透了。最后一口，哇！这个饼里面的馅料，土豆丝占的比重比较大。土豆丝加上面饼提供的淀粉，有些食量小的人呢，这一个饼实际上就能吃饱。这一个饼呢是5块钱，价格也是非常的实惠。就是我很在意啊，到底是什么原因让这个味道其实并不怎么惊艳的饼，却能让你不停的想吃下去，真的很神奇。本味的面饼，本味的蔬菜馅料，这个本味为什么就那么好吃呢？也许答案可能藏在它里边的蔬菜食材中，那就是土豆丝。20世纪初呢，日本人从海带汤中分离出了谷氨酸钠，他们发现啊，这个味道和鲜的味道非常像，于是发明了味精。没错，味精的主要成分就是谷氨酸钠。也许土豆呢，在很多人的印象之中只有水和淀粉，但你可能不知道啊，其实土豆中含有大量的谷氨酸钠。可以说土豆它就是一个天然的味精蔬菜，而且啊那个里边还有海带，虽然量比较少，但是海带中的谷氨酸钠也是非常的多的。像那里边其他的食材在展现它们本味的时候呢，土豆和海带又为这些食材呢悄悄地加上了一层谷氨酸钠味精，来为它们的本味增鲜。
好了，我是先生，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就请订阅、转发、收藏，我们下次再见，拜拜。